你是不是也遇到过这样的事情呢？而且呢，一直都想不通。有些品牌或者产品呢，明明很普通，但却能卖出你10倍的价格，而且呢，客户还抢着来买单。而你呢，辛辛苦苦的把产品做得又完美又极致，产品功能呢，你也讲得很漂亮，也很厉害，但是呢，客户最后还是回你一句“我考虑看看”。或者呢，直接问你还能不能再便宜多一点点。很多老板会觉得是不是因为我的品牌不够大，或者是不是我的广告投入的不够多呢？错，你错了。根本的原因在于你一直在尝试用逻辑去说服你的客户，但顶尖的赢家都在用故事去征服他的客户。在今天这个 AI 时代产品是可以被复制的，技术呢也是可以被迭代的，而且企业家和老板应该要知道，最重要一点是，价格战呢是永远都打不完的。唯一一样东西是你竞争对手抄不走的，也就是 AI 目前无法完全替代的，那就是你的故事力。今天这支视频呢，不是要和你分享或者教你这样子写小说，我要从商业的战略的角度带你拆解为什么故事是企业最高级的资产。如何利用故事让你的产品可以瞬间有溢价，以及作为老板你应该构建一套如何让员工、让客户、让投资人都愿意追随的商业故事。嗨，我是 Terry。在商业上呢，最大的风险不是做错事，而是呢你还在用着旧的规则来玩一场全新的游戏。别人在研究怎么赢，而顶尖的玩家在研究规则本身。这个视频呢，会带你看懂并利用这个时代的新规则，如何摆脱低效的忙碌，建立一套属于你真正为你赚钱的系统。订阅我的频道，点赞我的视频，不要错过任何一个能让你思维升级的内容。在这里我不讲废话，只讲重点。第一，为什么讲道理在商业上呢是一条死路呢？首先我们需要纠正一个商业认知上的误区。很多做实业老板、做技术出身的老板都有一个执念，只要产品够好，只要产品够硬，客户就会自然买单。但在消费心理学中呢，这已经是被证明是错的。人类的大脑在做购买的决策的时候呢，是由情绪去驱动的，然后呢才会用逻辑去合理化它的消费。但当你不断在跟客户强调我的规格是什么，我的材质是什么，我的性价比有多高，其实你是在激活客户大脑中的理性区域。一旦客户开启了这个理性的思考他的反应只有2个，那就是比较和挑剔。他会去比较价格，他会去挑剔你的缺点，这就是无形中把你拖入一个红海的竞争。而讲故事呢，是在激活客户的感性区域。你不再只是卖他一个冰冷的产品，你是卖他一种体验，你是卖他一种身份的认同，或者是一个更美好的一个未来。记住，哪怕是再理性的 B2B 采购，背后的决策也是一个有血有泪的人。人永远是无法拒绝一个好的故事，一个动人的故事。第二，如果是卖家具的，就要有卖出家的那一种感觉。为了让你更直观的理解，我讲一个实在的案例。我有一个朋友是做高端实木家具设计的。有一年呢，他设计了一款纯手工的实木餐桌，定价呢是45,000。一开始呢，他是用很传统的推销思维去卖。他在社交媒体上发了很多高清的图，文案里呢也写满不同的参数，比如北美进口的黑桃木，或者是零甲醛的漆等等等等。结果呢，哪怕有客户来问关注的点永远是这也太贵了吧，别家的类似的产品才卖多少钱，然后或者是问有没有折扣，有没有包邮等等。这样的话成交率会非常的低，因为客户会拿你的货和别人的货做比较。后来呢，我建议他换一个策略，开始停止强调这些产品的参数，还有那些技术的话术，可以讲讲这张桌子背后的意义，或者创作的灵感故事。所以后来他就改成了这样。在新的宣传广告里呢，他不再谈关于木头了，他是讲了一个关于家为中心的团聚的故事。当他把这个故事讲出来之后很多人的反应和以前明显的很不一样。客户呢不再问
木头是哪里来的，而是看了这个桌子，他会想起我小时候。甚至呢，有一个客户会直接说我家是3代同堂的，这张桌子能不能够帮我们拉拢我们家里的人的感情？我的爷爷我的奶奶应该会喜欢这样的桌子，很有纪念价值。最后呢，这张桌子1分钱都没有打折的情况下，2个星期就把它卖出去了，甚至卖了5张。所以我们要来复盘一下这个案例到底它的逻辑是什么。在产品的层面上，它依然是一张木头的桌子；在故事的层面上呢，它变成了一个可以维系家庭情感的载体。客户买的不是木头，买的是一个家庭和睦的一种向往。这就是故事带来的溢价。产品解决的是功能的问题，而故事解决是情感的问题。功能有上限，但情感价值是无价的。第3呢，是商业的应用。故事力是老板必修课。故事力呢，不仅仅是只能用在销售产品，它其实也贯穿了整个企业经营的每一个环节。特别是作为老板或者是作为领导的，你的职务越高你越需要通过叙述的方式呢来驱动你的资源。我给你几个场景一起思考，比如在场景1，招聘人的时候如果你只跟应聘者说我们公司全职9点上班6点放工，有 EBF 有 SOCSO， 年底还有双薪，这样的话通常我们叫做交易，它只能招来为钱工作的人。如果你换个故事力的说法，那就是感召。你能招到有使命的人。顶尖的公司他们都是用愿景和故事来筛选人才的。场景2，企业如果要找融资，要找投资人的情况下呢，大部分的投资人每天都要看几十份的商业报告书，数据漂亮的非常多。但是为什么有些创始人能拿到钱呢？因为这个创始人讲了一个关于未来的故事，他能让投资者相信，虽然现在我们很小，但是我们正通往一个巨大的市场，而我就是那个唯一能够做到这件事情的人。投的本质就是创始人眼中的那一个故事。场景3，如果是在建设品牌场景下呢，我们可以把它分为3个概念。第一就是促销，也就是我们所谓的 promotion， 这就是直接喊话买我便宜，这是最低级的。第2呢就是推销，也就是 selling， 这是一直强调我的功能有多强，这是中级的。第3就是行销，也就是我们常讲的 marketing， 这是讲一个故事，让客户呢自己脑补画面，觉得自己需要这一个产品，这才是最高级的。记住，故事就是行销的灵魂。第4，在这个 AI 时代给我们什么启示呢？为什么故事是你最后的护城河呢？回到我们的主题，那就是 AI 的时代的商业领导力。我知道我有很多观众是技术人员，或者是那些已经用 AI 赋能的企业老板，也有很多学员可能正在观看这支影片的时候，你可能会问我 Terry，AI 现在都已经能写故事了，我还需要学吗？我给你的答案一直都会是非常需要，而且比过往任何的时候更加的需要。 AI 可以通过大数据在1分钟内呢帮你生成上百条的文案，分析最精准的用户画像，甚至呢可以列出最完美的产品参数。但是 AI 没有经历， AI 没有童年， AI 没有去外婆家吃饭的那种记忆，也没有创业者失败的那种痛苦，也没有成功时的那种喜悦。而在商业的世界里真正能打动人心的，刚好就是这一些真实的经历和人性的瑕疵。在这个内容泛滥 AIGC 爆发的时代真实感成了最稀缺的资源。你的创业故事，你的品牌起源，你对产品的执着，这些都是你独一无二差异化的资产。产品可以被模仿，价格可以被卷死，但你的故事是你竞争对手永远无法复制的。所以学会讲故事，不是让你变成作家或者小说家，说白了就是让客户一想到这个问题呢，就会先想到你，而让你在这个高度同质化市场里建立起一道认知的护城河。最后我送给大家一句，讲道理的人呢，也许会赢一时，但讲故事的人呢，能赢一世。
如果你是老板，请开始梳理你产品的品牌故事；如果你是销售，请停止在背那些产品的阐述，可以开始去挖掘客户应用场景里的故事。如果你是创业者呢，学会用故事去感召你的团队和投资人。这不是商业技巧，这是商业世界现在最通用的货币。如果你觉得今天这一支视频呢对你有所启发、有价值，哪怕只是改变你对销售的一点点的认知，都欢迎你给我点个赞，订阅我的频道，并分享这一支视频给你身边那些做生意的朋友。也欢迎你在下方留言告诉我，你印象最深的品牌故事是什么。这个举动其实是在告诉你自己的大脑，我已经准备好用新的思维去赚钱了。如果你也想在这个 AI 时代建立更强的商业系统，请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打开你的小铃铛。我是 Terry，我们下一次视频再见。